早上七点多，果菜市场忙着出货。这时天上先掉下白色碎屑，紧跟在后的竟然是活生生的成年男子从天花板高速坠落，不偏不倚就砸中下方清洁工，两人双双倒地。一旁同事目睹简直吓坏了，立刻上前救人。我们回到现场观察，原来当时工人施作的项目就是我上方天花板的浪板部分。这些浪板经过高温曝晒之后，很多都呈现发黄以及脆化，所以说当时工人一踩才会失足坠落。57岁严姓男子是屋顶修缮工人，当时在新北三重果菜市场准备更换屋顶漏水的浪板，不过他没踩上钢梁，反而误踩脆弱的浪板部分，导致人从6米高坠落，还砸中正在扫地的何姓清洁工。清洁工人那位因为是人摔下来压到他，可能伤势上面来讲，现在据同仁从医院回报回来，可能要进行手术。经过紧急送医治疗后，两人都没有生命危险，但坠楼的严姓工人前排4颗牙齿断裂，四肢也有多处伤势。至于无辜被砸中的何姓清洁工，则是左侧头部撕裂伤及肢体疼痛，现在劳检处也将出手调查。厂商严姓施工人员于屋顶从事浪板修缮作业时，因雇主位于屋顶铺设安全网及安全踏板，亦未自备安全带供劳工使用，致严远坠落地面。本案初步判断施工单位设有过失，依治安法可处3到30万元罚款。除了记出重罚外，劳检处目前也已经勒令厂商停工，还得赔偿伤者职灾费用，就怕业者一时侥幸酿成重大悲剧。三立新闻黄一凡、有涛新北报道。